兵的尸体下布设鬼雷，只要触碰到陷阱，前来营救的士兵必会尸骨无存。搞定了一切，塔利班埋葬了自己的同胞，便离开了304高地。就在他们离开没多久，奇迹出现了，被炸死的格拉西莫夫上尉慢慢的苏醒了过来。多年的战斗经验告诉他，自己的身体下肯定被布置了鬼雷，于是他下意识的伸手去摸，果然在胸口处找到了那颗手雷。他小心翼翼地将手雷攥在了手中，拿了出来。正当他想扔出去时，这才发现身体已经虚脱得完全使不上劲儿了。思考片刻，格拉西莫夫上尉猛地松开手，身体顺势向旁边一滚，巧妙地躲开了爆炸。休息片刻，格拉西莫夫强忍着疼痛撕开了上衣，然后在裤子兜子里面掏出了一张塑料袋。他用尽全身力气吐上2口唾液，然后按在了胸口上。恰巧此时救援部队刚好赶到，他们发现了正在自救的格拉西莫夫，于是立刻叫来直升机将其带了回去。而另一支负责救援的直升机也是在这个时候碰见了塔利班，才酿成了那场惨案。塔利班